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花儿编织。今天为大家带来一款素条纹镂空花的绑针花样，也是一款百搭型的花样，织毛衣、帽子，包括围巾都是可以的。针法极其简单，它是四针一组花，片织的话就起四道倍数加一针，再加两针编针，也就是四道倍数加三针。花样就是两行一个循环，重复往上编织。下面为大家示范一下，两行就能完成。我们来看正面行，编针，一上一下，然后加针，右上二并一，挑一针至下面一针，把挑下的针给它拨收了，重复这个组合，继续一上一下，加针，右上二并一。继续，一上一下，加针，右上二并一，一上一下，加针，右上二并一，始终重复这四针循环去织。继续，一上一下，加针，右上二并一。继续。一上一下，加针，右上二并一。继续一上一下，加针，右上二并一。直到最后边上剩一上边针。这是正面行，我们来看反面行。边针一下。一上，加针，因为下面是织上针，我们加针的时候要这样，绕上针二并一，重复这四针，继续一下一上，加针，上针二并一，继续一下一上，加针，上针二并一。继续重复一下，一上加针，上针二并一，一下一上加针，上针二并一，重复这四针，一下一上加针，上针二并一，还有一组一下一上。加针，上针二并一，直到最后边上剩一下边针，就反正两行就能完成。这款花样我们织毛衣、套头衫、外套都是可以的，很显瘦身的啊。下面就重复这两行循环去织。今天就到这里，感谢收看，再见。